各位颐养晚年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周游。今天这期内容，我要跟大家说个特别要紧的事儿。我建议您现在放下手里的遥控器，把老伴叫过来一起听，或者点一下分享键转发给他。为什么这么着急？因为就在前几天，我一个认识多年的老哥哥，差一点就把他辛辛苦苦攒了一辈子的养老钱给丢了。起因就是在 ATM 机上取钱时，卡被机器吞了。您是不是觉得吞卡吗？多大点事儿，明天拿身份证去银行取回来不就完了？我以前也这么想，但经过这事，我才冷汗直冒地发现，这里面的水深得很。咱们上了年纪，习惯用现金，跟取款机打交道多，可恰恰因为对机器不熟，心里一着急，最容易在那个节骨眼上出大事。您敢相信吗？就在卡被吞进去的那几分钟里，您的存款很可能已经被藏在暗处的眼睛给盯上了。有些心术不正的人，专门盯着咱们这些在取款机前发愁的长辈，趁着您心慌意乱，把您卡里的钱瞬间清空。别急，我今天就是把这事儿掰开了揉碎了讲清楚，告诉您一个绝大多数人都不知道的救命键。在进入正题之前，如果您觉得我说的话实在有用，请为了自己点一下屏幕上那个订阅按钮，关注颐养晚年，再把旁边的小铃铛打开。咱们这个频道不讲虚头巴脑的大道理，专门讲跟您养老金、存款安全息息相关的保命干货。订阅了，关键时刻能保住咱的钱袋子。好，咱们言归正传，刚才说到我那老哥哥的事儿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他那天是去银行取这个月的生活费，顺便取点钱给马上过生日的小孙子买礼物，插卡、输密码，一切都挺正常。可就在钱刷出来，他拿走钱，还没来得及退卡的时候，旁边突然走过来一个非常热情的小伙子。那小伙子指着他身后的机器说：“哎呀大爷，您看您后面这台机器好像一直在大声报警，是不是坏了？您快去看看。”我这老哥哥一听，心里一惊，下意识的就扭头往后看。就在他扭头这一瞬间，他甚至都没感觉到有人已经把手伸向了取款机的插卡口。等他回过头来，屏幕上已经显示超时请取卡，可是卡呢？插卡口空空如也，卡没了，被吞了。这时候，那个热心的小伙子又凑上来说：“哎呀大爷，卡被吞了是吧？这银行的机器老出问题，可麻烦了。您这卡是哪家银行的？我认识这里面的一个经理，您要是信得过我，把密码告诉我，我进去帮您找熟人，马上就能给您取出来，省得您明天再来回跑腿。”您听听，这话术多贴心，多会替咱们着想，既帮你解决了眼前的麻烦，又替你省了明天排队的功夫。很多长辈在那个急得团团转的时候，听到这话就跟抓住救命稻草一样。可我老哥哥那天也不知道是哪根筋搭对了，他突然想起我上回在节目里好像提过一嘴，说任何时候密码都不能告诉的2个人，他就多了个心眼，没理那个小伙子，摆摆手说不用。那小伙子见他不上钩，脸色马上就变了，嘟囔了几句就走了。第二天，老哥哥去银行排队把卡取回来，顺便查了下余额，钱1分没少，这才松了口气。可你知道吗？就在他办完手续走出银行大门的时候，碰见了另一个老太太，正坐在银行大厅里哭。一问才知道，就是昨天晚上，也是在那个取款机，老太太卡被吞了，也遇到了好心人，可她信了，把密码告诉了人家，结果今天一查，卡里刚发到账的2万多块养老金全没了，那可是他半年的生活费啊！听到这儿，您还觉得吞卡是小事吗？所以今天我必须把这里面的道道给您彻底讲明白，我要撕开那些藏在取款机周围的伪装大师的真面目。我会用最简单直白的大白话告诉您，在咱们老年人用卡取钱这件事上，有哪几种人，哪几种情况是绝对要小心，甚至要当成骗子来防的。同时，我也会手把手的教您，万一真的遇到吞卡，您该按哪个键，该怎么做才能保住您的钱，甚至当场把卡拿回来。请您一定要耐着性子看到最后，因为这几分钟的内容不仅关系到您的钱袋子，更关系到您晚年的尊严和安稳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揭开这些潜伏在 ATM 机周围的危险人物的真面目。咱们从最常见也是最容易让人上当的第4名开始说起，越往后越可怕，尤其是第1名，可能您平时根本不会注意到，但它的危害性
绝对会让您后脊梁骨发凉。第4名，穿着好心外衣的恶狼，主动帮忙的陌生人。这种人在我们刚才讲的故事里已经出现了。很多朋友可能会觉得，社会上还是好人多，有人主动帮忙，咱不能把人都想得那么坏。这话没错，但得分场合。在银行柜台前，有保安，有监控，有工作人员，热心人帮忙填个单子，那可能是真的热心。但请您记住一个铁律，在夜深人静或者周围没人的 ATM 机前，突然冒出来的热心人，99%都不是好人。他们之所以热心，是因为他们看准了您那一刻的慌张和无助。您想想看，咱们长辈去取钱，最怕什么？怕机器吞卡，怕钱没取出来卡没了，怕麻烦。他们就是抓住了这个心理，主动凑上来。有的是像刚才那样，先制造混乱转移您的注意力，趁机做手脚；有的是假装帮您操作，眼睛却死死盯着您输密码的手；还有的更直接，谎称是银行工作人员或者保安，穿着打扮还挺像那么回事，让您放松警惕。一旦您把卡交给了他们，或者在他们指导下输入了密码，那您的卡就成了他们手里的提款机。他们甚至不用拿走您的卡，只要记住了密码，回头复制一张，您的钱就慢慢被掏空了。所以记住我的话，在 ATM 机前，除了穿着正式银行制服且在网点工作时间内的员工，任何人过来搭话，您都别信，哪怕他喊您亲爹亲妈，你也千万别搭理，自己操作自己的，就当他是空气。第3名，以假乱真的官方机器上的假公告和假号码。这个我想很多朋友可能遇到过，但不一定知道它的危害有多大。您去取钱，发现屏幕上贴着一张纸条，写着尊敬的客户，由于系统升级，如遇吞卡或转账失败，请拨打以下客服电话 XXXXXX 处理。下面还盖着红彤彤的章，看着特别正规。或者您在操作的时候，发现出超口被什么东西堵住了，钱出不来，屏幕上也没反应。这时候您一抬头，机器上贴着一张温馨提示，让您打那个电话求助。朋友们，我跟您说，这都是骗子设下的陷阱，那就是个假的客服电话。您只要打过去，电话那头就会有人冒充银行客服，非常客气，非常专业的告诉您，说您的卡出现了异常，为了您的资金安全，需要您按照他的指示进行绑定或者验证，把您卡里的钱转到他们指定的安全账户里。您一听安全账户，心里就踏实了，觉得银行真负责。可实际上，您转过去的那一瞬间，钱就进了骗子的口袋，再也回不来了。真正的银行客服绝对不会在电话里让您转账到别的账户，更不会问您要密码。这种贴在机器上的小广告，就跟贴在电线杆上的老中医一样，千万不能信。第2名，躲在暗处的眼睛被动了手脚的读卡器和摄像头。这一种比上面2种更隐蔽，也更可怕。有时候不是吞卡，而是您把卡插进去，它就卡在那儿，进不去也出不来，或者好不容易插进去了，密码也输了，机器就是没反应。这时候您千万别硬来，更不要反复输入密码，您得先低头看看那个插卡的口，是不是跟平时不太一样，有没有多出来一个奇怪的塑料壳，或者抬头看看机器的上方，有没有多出来一个针尖大的小黑孔，正对着密码键盘。这很可能就是犯罪分子提前安装的读卡器和针孔摄像头。读卡器是为了复制您银行卡词条里的信息，摄像头是为了录下您按密码的手指动作。一旦这2样东西都被他们搞到手，他们就能在几分钟之内用一张空白的卡片复制出您的卡，然后找一台别的取款机，在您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就把您卡里的钱取个精光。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克隆卡。所以您在用任何一台取款机之前，都要养成一个好习惯，先用手用力拽一下插卡口，看看是不是松动的，再用手遮住密码键盘的上方，挡住可能存在的摄像头，然后再输入密码。这个动作就是咱们自己的护身符。第1名，最容易被忽视的内鬼。您自己慌乱的心说了这么多外面的坏人，我要把这第1名颁给一个谁都没想到的对象，那就是咱们自己。您是不是觉得奇怪，自己怎么会害自己呢？您想想看，您平时是不是也这样，一遇到机器吞卡，脑子里嗡的一声就炸了，的一反应是完了，卡没了，钱会不会也没了，然后就开始拍机器，或者着急忙慌的乱按按键，想把它弄出来，结果越急越乱，
越乱越错，最后彻底懵了，只能六神无主地站在那里。这时候谁来帮忙都信，谁让干啥都干。咱们今天把话说透，吞卡这件事，在绝大多数情况下，它不是危险，它只是机器的自我保护。银行设计这个功能，恰恰是为了保护您的钱不被坏人取走。比如说，您密码输错了3次，机器心想，这人是不是小偷啊？我先把卡吞了再说。或者您取完钱，光顾着数钱，忘了把卡拿出来，机器等了你30秒，心想，这人是不是走了？我得把卡吞回去，别让后面的人拿了。再或者，您的卡本身有点旧了，词条消磁了，机器读不出来，也会把它吞掉。您看，机器的初衷是保护您，可咱们自己一慌，就把保护当成了攻击，自己先乱了阵脚。那些骗子就是瞅准了您心乱如麻、六神无主的这几分钟，趁虚而入的。所以，战胜吞卡的第一步，不是跟机器斗，而是跟自己的心斗。讲完了这几个让人后背发凉的陷阱，我知道您现在的心情肯定有点沉重，甚至有点害怕，是不是以后都不敢去取款机取钱了？千万别这么想，咱们不能被这些老鼠屎坏了一锅汤。我今天把黑暗撕开给您看，就是为了让您有更亮的眼睛去拥抱光明。接下来就要把我珍藏多年的护卡秘籍和盘托出，我要告诉您，万一真的不幸被吞卡了，咱们到底该怎么一步一步的做，才能确保万无一失，甚至当场就把卡拿回来。首先，咱们来说说那个能救命的关键按钮，就在吞卡之后，您别急着走，也别急着发火，您先看看屏幕。在绝大多数银行的 ATM 机屏幕上，特别是新款的机器，在右下角或者某个显眼的位置，通常会有几个字，叫做吞卡处理、吞卡取回或者吞卡存取款异常。您点进去之后，会发现一个叫取回吞卡的选项，您跟着提示输入您刚才被吞的那张卡的卡号，然后再输入一遍取款密码。这时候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机器听到正确的指令，就会把卡给您吐出来。这个功能是银行为了应对大家因为操作超时这类情况导致吞卡，特意设计的一个后悔药。它只适用于因为您个人操作疏忽，比如超时未取卡导致的吞卡。如果是密码输错3次那种，机器已经把您当成嫌疑人了，那这个功能就用不了。但咱们也得试试，万一能行呢？您看，就这么简单一个动作，您连银行的门口都不用进，卡就回来了，是不是特别方便？但是这个功能99%的人都不知道，所以今天您知道了，您就比99%的人强，您就多了99%的安全保障。如果屏幕上的取回吞卡功能按不了，或者按了也没反应，咱们也不要慌。这时候要做的2步，就是原地等待3分钟，您就在这台机器前面站着，哪也别去。这3分钟里，您要做2件事：一，拿出手机，对着屏幕上的提示，对着机器周围的环境，拍几张照片，尤其是那个打印出来的客户通知单或者吞卡凭条，这个东西上面有吞卡的时间、机器编号，是您后续领卡最重要的凭证。第二，用您的眼睛仔细观察周围，看看有没有可疑的人在那儿晃悠。如果真有骗子想过来搭话，您就在这3分钟里，光明正大的拿出手机，对着他拍，或者大声说我已经报警了，我已经打银行电话了。您一硬气，心虚的是他们马上就会跑掉。接下来的3步就是打电话，打给谁？不是打给机器上贴的那些乱七八糟的客服电话，而是打给一个您最熟悉、最保险的号码，银行的官方客服热线。这个号码在哪儿？就在您的银行卡背面。每家银行都有24小时的客服电话，比如工商银行是955588，建设银行是955533，农业银行是95599。您把这个电话打通，告诉客服人员您在哪家银行的哪个网点或者哪条路上的离行式 ATM 机，卡片被吞了，他们会记录您的信息，并告诉您下一步该怎么做。做完以上3步，您的钱和卡就已经安全了。最后一步，也是最简单的一步，就是第2天拿着您的身份证，去这台机器所属的银行网点，填个表，就能把卡领回来了。一般银行的规定是，本行的卡可以在吞卡后的几天到几个月内凭身份证领回。您看，整个过程一点都不复杂，对吧？只要您不慌，按部就班的来，那些骗子就一点机会都没有。但是，万一，我是说万一，您因为当时太着急，
或者被骗子骗了，已经把钱转出去了，或者把密码告诉了别人，那该怎么办？记住，这时候时间就是金钱，千万别犹豫，立刻打2个电话。第一个电话，打给银行的官方客服，马上把你的卡挂失，冻结资金，不让钱流出去。第二个电话，就是打给110报警，告诉警察你在哪里被骗了，骗了多少钱。你报警越及时，警察冻结骗子账户的可能性就越大，追回钱的希望就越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咱们把让人心慌的吞卡事件从头到尾剖析了一遍，希望听完这些，您对吞卡一定有了新认识。很多骗局就是这样，我们之所以怕，是因为不了解，一旦了解了门道，知道了正确做法，骗子就无处遁形。您辛苦守护一辈子积蓄，如果因为一个小意外选错应对方法，所有辛苦都可能付诸东流。反过来，只要掌握正确知识，遇事不慌，钱袋子就永远最安全。咱们上了年纪，最怕什么？不是吃不好穿不暖，而是活得没安全感，活得提心吊胆，最后因为一次大意拖累全家。保护好存款，不是为了自己心里不慌，更是为了晚年能挺直腰杆，有尊严地过好小日子，不成为子女负担，还能给孙子孙女包个红包，这才是对自己、对爱的人最大的负责。希望您看完不仅自己记住，更要把这些知识告诉身边的老伙计、老姐妹，告诉那些不太会用智能手机的长辈。您一个简单的分享，可能就守护了一个家庭的幸福。我是周游，在颐养晚年陪您一起守好钱袋子，过好小日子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，哪怕只有一点点用，请您给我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周游。也别忘了刚刚说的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才不会错过下一次关乎您权益的重要提醒。咱们下个视频见。